好，接下来请坐，请坐。接下来你感觉在今晚的晚会当中，你感受到的，以及你在你的心里面有问题的，要为我们大家来探讨你的问题的，请你留下来，我们有专车来接送你。好，今晚的晚会到此结束，请明天25号还有博多在博多奥朵。下午3点钟，是3点半开始的，3点半到5点半的时间，有一个圣诞聚会，还有过后有爱宴的聚会，请可以抽空的朋友或者弟兄姊妹，你们可以到葡萄牙来，我们欢迎你。时候，耶稣掌权；失眠受敌的时候，耶稣掌权。不看环境，只要全心来相信，耶稣掌权，他凡事都掌权。大家今晚节目的弟兄姊妹，先留一下。参加今晚圣诞节目的弟兄姊妹，请留一下。用那美和感谢迎接每一天，高唱哈利路亚，哈利路亚。他掌权在每一天，耶稣正掌权。爸爸。的时候，耶稣掌权，不敢忘记，只要全心来相信，耶稣掌权，他凡事都掌权。高唱哈利路亚，哈利路亚，用赞美和感谢。迎接每一天，高唱哈利路亚，哈利路亚。掌权在每一天，耶稣正掌权。掌权